重彩，那么后边都是淡彩。这是蝴蝶兰啊，这蝴蝶兰呢，整个是在一个幽深的森林里边啊，所以画成个蓝色调。这里边呢，这个是透明的啊，花青染的叶子啊，没骨叶。这前面是实心叶子啊，这组呢是重彩，那么后边都是淡彩啊，造成的一个浓淡先后这个对比啊。树干上呢也用淡花青来染了，所以整个呢是一个蓝调子。这里边呢红黄这个特别黄心是跟它做对比的这个紫红呢跟蓝还接近，这个黄叶很跳动这幅画呢是做了变色的处理，因为自然界的叶子呢是绿的没有蓝叶子，但是作为色调来说为了色调呢，我也可以夸张因为过去中国古代画画的时候呢，你们用朱砂来画竹子，用墨来画石头、画万物都可以的我们看的并不觉得别扭就觉得好像我们到了这么一个梦想的空间，是不是好像是一个晚上或者很神秘的地方，它有这样一样的叶子也可以同样的这幅这个百合是吧，是一个蓝的色调这个色调呢也是好像很神秘很幽深的这样一种感觉它衬托这个白花这里边呢就在这个蕊的，我们现在印的看不太出来有一点点紫红这个花这个包上花的背后呢有一点淡淡的红颜色基本呢是蓝，是冷颜色。这幅金秋是一幅这个秋天的颜色秋天给人感觉什么呢？红的红叶好，而且还有点夕阳的感觉，就是下午的时候太阳照在山上、山石上，山石都照红了这个好像有晚霞这种感觉。那么鸽子是很纯白的但这里边我没有用绿有点草地上有点淡有一点的绿颜色是以红为主在边上有一点绿颜色有点绿刚变过来的绿颜色渐变的是以红颜色为主呢来统一的。这里边鸽子呢本身是黑和白就像我们说中国传统的办法呢，那么白黑在这里边就很突出因为它很亮对比很强这个鸟的眼睛呢也是小的黑眼睛在白的这个羽毛衬托下呢非常突出，所以这里边这是协调色那么是衬托的呢是黑白的对比的这鸽子是这样。这幅呢是这个昙花昙花一般是一晚上开的所以这个画的是个夜景用这个很浓的石青这个加了花青加了墨这样颜色来染的这个地子以后